Hello，哎呦操！我忘了把视频的声音关小了。OK， 今天是2023年的10月21号，今天礼拜6啊。现在是中午的11点15分。我们今天要去法拉盛，去医院，不，去专科，看一下我的这个，也没看到我的这个水滴是往上跑的，有没看到这水滴是往上跑的？今天雨下的比较大，要下一天，不是下一天，应该下到1点钟吧？下一天还得了，我操！已经下了一上午了，一晚上一上午了，再下一天的话就崩溃了。哎，我要往右转，它的水流呢就会往左下边跑，非常有意思啊。但是我到现在我还没有用雨刷，我没有用雨刷，我怕那个用了雨刷会怎么样的。然后去照一下超声波啊，这2天感觉好一点点，胸闷没有了，但心脏有时候还是会那种发紧跟被掐住的感觉一样，会偶尔，也不是很频繁。所以说我现在不确定到底是怎么样了。OK， 我现在要用雨刷了啊，用雨刷我基本上看不见路了。这样的话也 OK 的，这样的话也 OK 的。这边有警察吗？这边为什么有警察在这？没有警察呀？是有警车，但是他是屁股对着咱们不影响。还是会有一点那个气喘，就是深呼吸那种感觉。没有啊，没有什么压力啊，最近没有什么压力。要有压力也是下个礼拜了，下礼拜有一个期中考试，那个。所以呢，我决定，我觉得这个礼拜我不能分心了，所以说我这个礼拜我还是以叫什么来着？以看书复习为主。等我找房子，我要挪到1号左右，到1号型号走。要不然也不行呢，要不然我没时间呢。昨天不是上礼拜，就是昨天不是考了单词嘛，结果又考了一个70分。我们班现在有好几个能到100分的了，说明单词已经过关了，你知道为什么？哎呀，这说明他们下个学期如果升到更高的这个阶段的班级，应该是有可能。哎呀，怎么还在原地打转呢？哎呀，不行，一想这事儿吧，就有点气喘，我操！然后我就问朋友啊，怎么学了1个来月，怎么感觉没什么进步？他说还早着呢，你要待1年差不多啊。我说还待1年啊，我操！昨天我就发现这个老师改作业改的特别的少，改的太那个了，所以呢，我就决定，本来他说第2稿、第3稿，我就把第2稿把那个数字名字一改，我就当第3稿发出去了。反正他也不一定改，我操，爱怎么地怎么地吧，是吧？而且呢，他改动的东西呢，下载下来是没有，所以说你只能在网页上看。刚刚抢了一下，这没有上头吧？我操 ！OK， 等我们以后要搬到这个皇后区了。然后呢，肯定很多路段都是有摄像头的，所以说车肯定开的不如在这边爽了，因为你莫名其妙的有可能吃罚单，虽然罚单不高，罚单不高啊，就是罚金并不是特别高啊，就是50、60了，差不多就这个路数了啊。但是这也是很烦人的。我们今天上高速吧，今天11点，我们看一下12点能不能，哎呦，开过去要到11点多了，我操！是啊，又快12点了，我约了12点半的，又不知道能不能走到了。没事，就能走了。哇，高速上全是水汽。我们要到30几呢，30。我最烦人的就是就跟车一样，知道吧？那个你要正儿八经去查不出问题啊，平常呢又有很多症状。我把那个雨刷关掉，然后呢，我把雨刷关掉，因为现在能看清前面的车。哇，这车抛锚了。我把那个风扇打开一下，这现在有点看不太清了，还好，我只要不换车道的话，应该没有大问题。白天还开大灯啊，神经病！哎呀，这个车速慢下来了就没意思了，把雨刮关上了。
天是21号啊，21号。现在温度15度，温度15度。啊？什么情况？他给我改路线了？我看看，改路线要换车道了，给我改路线了，操！妈卖批的。突然给我改路线了，本来是走北方大道那边的，后来现在改哪去了？啊，对，改到这个公园那儿了。那公园呢，就是那个 Utopia 东边那个有一个斜的，从西北到东南走向的一个长条公园。之前我住在它的西边，后来我就想在这个区域找个房子，因为学校附近肯定比较难找，因为那个房源呢也是要碰到有你就能住上，碰到没有那你也没办法。所以呢就很难找，然后我就想在这个区域找一个，但是这个区域吧，我就有点担心这公园，你知道吗？有公园的地方肯定有一些妖魔鬼怪，是吧？妖魔鬼怪呢，他有时候把你的玻璃给敲啦，什么东西的，你也没办法，你没辙。纽约警方的事儿又比较多，你像这种1000块钱以下的东西呢，基本上你给他们说也没有任何用啊，自己花点钱修补就完事儿了。所以说我有点担心那边不太安全，因为我自己在那边找过房子，有一对老夫妻啊，老头老太太在楼上住，他儿女买的房子，但是他们又不经常回来。所以呢，他有些房子要租出去，想租出去，但是我觉得和老太太住一块吧，就很麻烦，你知道吧？就因为生活习惯呐，什么东西都不一样。你看，像我们这个中年人，现在很多租房子的要求都是这样的，要求年轻人，你看我们已经不算年轻人东西了，比如30以下的，30以上的都不算，或者35以上的都不算啊，或者说30以下的年轻人啊，好沟通啊，怎么地的，好像我们这些对吧，中年人已经工作也过年龄了，租房子都过年龄了。上回我在那个招聘的那个市场看要招年轻的服务员，35以上的不要，我操！现在都是这样的，你说还能怎么着，对吧？你说还能怎么着？操！哎呀，租房子也一条年龄，找工作更不用说了啊。哎，我是往哪边下？这是不是这口是吧？然后这是什么车？装修车。其实搞装修，搞这个也哎呀也不容易啊，也蛮难的感觉。在这附近，我基本上在这附近找，我看看，啊，没到，这应该是在学校南边吧？现在是在杯赛，我的右边是杯赛，下边是什么地方不知道了，是咱们南杯赛。我之前住的这个点，还没到，这点不好，在南边就不好了，南边那种小区啊，很难停车，而且呢，我车被人家翻过宝箱啊，不好，所以说自由无以难，我尽量不要去考虑，因为我现在是想明白了啊，你说租个便宜的，租他妈地下室吧，租他妈一身的病，我操，是吧？风水不好，太憋闷了。哎，我干脆我住2楼吧，觉得如果我在楼上蹦蹦跳跳的话，是吧？我感觉叮铃咣啷的也不太好，所以说我就尽量跳1楼。1楼呢，那个价位呢就没有那么好了，是吧？1楼起码得700、800、800、900了，我操！那对我来说又是一个开支啊，开支。哎我操，他妈的，心脏又紧了一下，又抽了一下。怎么往这边走呢？啊，对，就是往这边走。看一下这个区域，这个区域以北，就是我右手这一片区域，一直到北方大道这个区域，我想在这个地方住一个房子啊，因为这个地方也地势也比较高啊，也不算是太低洼，是吧？毕竟这个算一个坡上面，一个缓坡上面，对不对？看来这个住房子，这个地下室我这次就不考虑了，因为我住过地下室，我住过1楼，我住过2楼，我都住过，2楼、3楼也住过，操，是吧？我记得在那个法拉盛的时候，我住的最那个我住的房子就是在3楼上，3楼每天爬楼爬的累死，每天累得不行了，想哎呀还要上楼，很烦人的。3楼不考虑，2楼也不考虑。阁楼的话倒是可以，但是呢，我还是那个原因，因为我现在要锻炼身体，蹦蹦跳跳的，这个叮咣啷的也不太好，到时候没住多久被他们房东赶出来了就。住1楼吧，1楼因为地下室倒无所谓，地下室蹦蹦跳跳的都无所谓了，即使有租客怎么地的也 OK 是吧？对，就是我现在这个街区往右边啊，我就想在这儿找一个200街200街上后吧，200街前后。对，这儿你看这儿有个大公园啊，我每次来法人都往这走的应该。这有大公园，这个大公园呢还行，你就比如说住这附近的话，你可以每天来这个公园是吧，跑步30步锻炼身体。当然了，我每次都这么说，我每次都没有出来跑过啊，加上冬天更加不可能了。但是我觉得靠近公园倒是好，但是就是公园你就知道有些傻屌，他也不走，这是停那儿吗还是怎么着？
就是这公园还不错是吧？这公园这有个很狭长的公园是吧？长度还挺长。啊，它没有紧了2下，我操，不知道，想的没事了，这时不时在提醒你这儿有问题。你看这个地沙地都变成泥地了，因为下雨。这我记得有一个厕所的呀，啊，这还有打网球的，不错，哎，可以下回就来这打打网球了。这还有个厕所，完美，这地方很好。我就想在这儿找一个得了，哎，是吧？有厕所，有打网球的，但是现在打不打得了就不知道了。啊，这地方挺好，挺好的。哎呀，看能不能在这儿找一个吧。因为之前我有看见有一个帖子在这儿说是在这附近的，但是我不确定在哪，因为我现在没时间。到11月份嘛，10月份如果还没有人住他的房子，那么我来住啊，我来住。那我在这如果是顺顺利利的话，房东也不怎么是吧，也不一会儿说不足一会儿就那个的。我觉得我在这儿能住的比较长一点，住个2-3年是吧？把学校混完，对吧？如果以后如果有机会的话，如果能够到本科的话，再换一个学校或者换个地方，然后再考虑嘛，这个也不着急。我操，这2人是怎么回事？这2人戴着这个手套出来跑步啊，这太牛逼了，是吧？这俩老外吧？居然2个人这个一个手套一个塑料袋出来运动啊！哎呀，这也可以啊！你别说呀，是吧？人家也知道运动了，像咱们就还是没有经验，太年轻了，谈不上太年轻。哎，怎么抽的疼啊？咋回事？我感觉我手点哪疼了？把风扇关小，轰轰的，点到哪疼了？这个公园也 OK， 这个公园，但是这个公园我之前住这附近的时候，我经常来这公园。来这公园呢，哎，上这种啊，来这公园，然后这公园挺好，但是这个地方就离学校太远，比较远，得开个10几分钟呢。住在200多街呢，离学校大概就是开一个不会超过10分钟，不会超过10分钟。今天去呢，主要是想看我血压上回他给我量了，我又忘了他那个高压低压是多少，反正我记得好像是什么60、120，但是我说这个数字给朋友听，朋友觉得我还不可能吧，这血压能61到120，能差60个，差30到40个，比如说你是80到120，这个还是有可能的，60到120，我操，你要疯啊！你的心脏的弹性也太好了吧？这个跟那个追这个气球一样的，就是你吸一口气能把气球的气给吸出来，然后你的吐一口气能把气球给胀满。这个你说你那个气球或者你的那个压力也太大了点吧？这个说我就马上说可能是我记错了，这个可能心脏不可能也到60、120了吧？我觉得80到120还是有可能，80都有点偏高了，偏高了。哎呀，这80都有点偏高了。这个地方这个地方其实房子也可以租，但是呢，街道不好停车，太小了。妈的！你看这样的车道，你两边停了车，你如果是中间会车的话，你看没有，只能让，你知道吧？所以这街道还是很狭窄，说明什么呢？说明这就是老街道啊，很早之前的街道。OK， 我们快到了啊！我们现在要在这附近找个车位了。哎，停在街上也行是吧？现在还没有过医院呢，算了，还往前走一走。然后我们看完了之后呢，我们去吃个午饭。今天早上就吃了一点。最近我不是怕嘛，是吧？怕所以说我的那个饮食放开了，再也不限量了，就是我每顿我都吃饱饱的。所以说我体重呢，我昨天我一量啊，我操，这一下子就长了1斤呐，我操，很快呀，我操，2天就长了1斤了。哎呀，这个他妈的这个，你说控制吧也不行，不控制吧也不行。哎呀，难办的。喂，我们先到这啊。OK， 现在是中午的1点半，1点28分。我们现在看照完超声波了，现在回去了。有什么感觉？好像没什么感觉，我操。嘟，然后吃了个饭。路过免街正在搞这个中秋一个什么
叫什么来着？我看照片，我没拍视频，我拍的照片。所以呢，我会放在我的朋友圈啊。看是什么东西？叫第2届亚裔中秋美食文化节啊，大概也就是干了从哪儿？从罗斯福嘛，对，从罗斯福到北方大道这一段封了路了，就这么一小段，大概美食节我大概数了一下，大概也不超过20个摊位，但是呢，有2/3都不是美食，都是一些机构单位，像什么那个保险的、医疗的呀，反正都是这样的单位。正儿八经是做吃的可能也就是4、5家吧，一些烤肠啊，一些这个东西。还有一个东北同乡会啊，他那个一个小姐姐穿着那个汉服吧，应该是穿那个汉服，反正弄什么东西我忘了，反正我拍张照片，到时候发朋友圈啊。哎呀，主要是下雨人少，这个时候我觉得应该改天，改到明天啊，或者是改到下礼拜啊。反正中秋节不是下礼拜嘛，对吧？改到下礼拜弄办的话，应该人会很多。现在是下雨，街道上人确实有，但是愿意驻足停留的不会太多，都是买完东西就赶紧撤了。唉，深呼吸口气，然后我们还是往这边回去啊。这个地方呢，有条斜的街道，一直通到那个Francis 那条路上面去。那条路其实不是特别好走，看吧，看搬过来会怎么样？总归这地方也不算是陌生哈，这个也住了一段时间了，应该是这个地方应该是可以的，就看有没有房源了，没有房源也是白瞎。早知道今天就应该联系1位2位房东去顺路看看房子，就不用浪费这个时间了，对吧？但是下个礼拜我都准备看呢，现在看个屁！回去看休息一下，看有单子接单子，没单子就学习啊！我操，下礼拜考期中考试呢！我操，期中考试不是期中考试。期中考试，据说还有什么考试来着？要考他妈的阅读、写作和数学。我操，数学可不行，数学可过不了啊！哎，这个时候就是深深感觉，我脚后跟怎么有点疼啊？我操，这个应该不会出什么大问题吧？那到底是怎么疼法呢？我就弄不明白了。我操，说是脚后跟这个心脏是有关系的，但是它的疼法是怎么疼法我不知道。我现在的疼法好像有点像那个，有点像那个叫什么来着，针扎那种感觉，那个又有点像那个，就是脚底筋膜炎那种感觉。反正我也分不清，我现在没办法分辨到底是什么感觉。我操，咱们又走这条路啊！哎呀，这今天是往这边走，又绕到这个公园来了。绕到公园，我觉得这边还行吧，是吧？过了这条路，过了这个尤托比亚的话，这边我觉得应该是居住环境应该是 OK 的，但是这个好像也是在航线上啊，飞机下降航线上也是很吵的，是吧？可以吧？这边可能有点拥挤，但是公园这儿应该可以停。公园这也不让停车 ，No stopping anytime。然后这边公园不让停车了。那在这边找车位估计也有点够呛了。对，我记得我上回在这儿找过一个房子，后来怎么着没看上啊？怎么着？不知道。这边也不让停车，这边自行车道，还有专门的自行车道。这边其实不知道里面好不好找房子，我也不知道。你看这边有很多人来跑步的，下雨，没问题，能跑步的都是好样的。这个地方可以停车，左边有几条车位，也很够呛。我感觉这边全是满满都是车呀！我操，今天礼拜六这基本上全是车呀。哎呀，这是小孩子多不行，小孩子多太吵了，叮铃咣啷的。太吵。哎，我这个是要往左边拐，前面直接就上高速了。这条路上还有摄像头，我操！哎，想不到啊，这是什么街？58街啊，58街还有摄像头，我操！慢点。哎呀，这地方确实是，看没有，一不小心这儿有坑啊！哎呦，这个区域不知不觉埋了不少坑啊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哎呦，有10个摄像头，我操，牛逼啊！从我左边超我车，这么牛逼吗？刚刚过来的时候没把你拍下来，这边的风子也不少，那我们就往前面走一走，对吧？我们往这边走一走，看这边的区域好像车少一点，但是我们要，下回吧，等那个来找房子的时候再来看看吧。今天就算了，今天还是先回去吧。哎呀，这个地方倒是，这是一个诊所，这边一个什么 diner， 这边一个 diner 啊，前面是学校嘛，前面那个 Francis 是吧？什么叫什么？这什么学校来着？ Saint Francis 了
圣弗朗西斯什么预备学校嘛，好像是这个圣弗朗西斯预备学校。这区域应该可以。最理想的呢还是要往东，再往东边一点点，到杯赛这个区域。这个区域呢就离学校近，开车也就是几分钟。其实说白了，提早一点，走路也不过也应该就是10几20分钟吧。这样的话没事还能锻炼身体，对吧？咋的了？这没有车，拐个弯子这么磨叽呢？哎呀，这谁开车看我瞅一眼。哎，你老头子，我和老头老太太计较啥，对不对？老头老太太有什么计较的？哎呀。OK， 我们那个现在就回去了啊。今天下午看一下晚上有没有活。今天也不拍了，今天天气不好，我也就不拍了啊。差不多就到这儿了。干啥？这是学校啊，这有摄像头，慢点。哎呀，这哪都有摄像头啊！我操，这也有摄像头，这是220间，不是210间，210间这有摄像头。哎呦我操，这些区域都不好弄啊！我操，以后要经常往这儿跑的话，我操，搞不好一不留神就那个，好几个摄像头，这有摄像头啊！215家有摄像头啊，哪他妈这么多摄像头啊？哪有啊？哦，这还真有摄像头，我操！我去，这几条街不好走嘞，全是摄像头啊！前面还有。哦，这上回他说设这个高速设摄像头，它不是设在高速路上是吧？设在这个高速辅路上。他来，这个车还往这，妈的，必须骂我。sorry， 哎，这是有几家餐馆，如果要取餐的话，还不太好取。这个地方，这里还有个李小龙，这么多李小龙，还有星巴克，还有美国银行。这个地方倒是经常会，如果是以后搬这附近了，可能经常会来这边取餐了。但这个地方确实也不太好取。你看，这都是这种小区房啊，又不好停车，他妈的又，你把车往这一停，你看这个大双闪的车就停在公交车站这个牌子下面。如果是有顺带的路过的警察看见了，基本上就一张罚单了。哎呀，搬过来也是。哎，也不知道是好事坏事哟，但是没办法，这个我不能控制了，因为不是我主动的，是要不住了，是人家不给路了。我操，还有一个中文快递，是人家不让路了，哎，这有什么办法？没辙了。哟，前面有辆警车呀。好了，这条路呢，就是我上学下学的这条路啊，但是只不过我们这个从这条路上出来了，从右边到左边呢，就是我天天上学下学的这条路啊，转了一圈又转回来了。OK， 我感觉我手在抽筋呢，我操，这又是咋回事呢？我的左手的无名指一直在抽动，我操，也不知道哪儿他妈出了问题了，我操！哎，人到中年真他妈惨，怪不得这帮犊子。好了，先到这儿吧，然后那个，明天咱们再聊吧。明天我看一下